看一下前面这个大鹅正在下蛋，就是我们来捡鹅蛋，它也不害怕了。看一下这下面啊，整个全部都是白花花的鹅蛋啊，都被大鹅埋起来了啊。我昨天给大家说，我们家的大鹅都是在晚上下蛋，很多人都是说不可能，他说大鹅不是白天下蛋吗？那我们家你看白天早上来捡鹅蛋的时候，早上7点钟8点钟来捡鹅蛋的时候，鹅蛋是最多的啊，能捡到700-800个。下午就是我们捡的少一些，捡到的100-200个、200-300个啊。走了，出去，快出去，快点，快走。快走，走吧！为什么你们养的大鹅都是在白天下蛋呢？为什么我们家的大鹅大部分都是在晚上下蛋呢？很多人都不相信，他说不可能的，他说骗子。他说大鹅都是白天下蛋，我们家的大鹅80%、90%都是在晚上下蛋。因为我们早上来捡鹅蛋捡的最多嘛，那下午的时候就捡的很少了，捡100-200个。你早上来的时候捡的多。那我也不知道你们家的大鹅和我们家大鹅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。